今天很高兴能有机会从网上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话题，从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到太把变治慢性咳嗽。咳嗽肯定是咱们在门诊特别熟悉的这么一个症状。据统计，大约有95%的患者，可能在就诊的过程中提到咳嗽的问题。有的人是把它当作主诉，有的呢是伴随的症状。像中间这个图呢，就是咳嗽反射的一个发生图，各类的刺激，灰尘也好，异物也好，病原体也好，传导到被我们的咳嗽中枢、咳嗽受体所感受到，然后传入咳嗽中枢，随后呢，咳嗽的指令被发出，引起声门、横膈和其他呼吸肌的这么一个收缩运动，从而产生咳嗽的这个动作。其实咳嗽呢，某种程度上它是我们人体的一种自我的保护，但是呢，长期的咳嗽可能会导致心悸、抑郁、焦虑、胃食管反流、胃胀、遗尿等等的很多的并发症，对影响大家的生活质量。从这张图呢，这是咳嗽的一个感受器，咳嗽受体的一个分布图。大家可以看到，既在鼻咽部、气管、肺里边，有咳嗽受体，同时呢，在膈肌、在胃，包括在耳道这些地方呢，也有这个感受器，也有这些咳嗽受体。其实这就是我们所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它存在的一个物质的基础。咳嗽虽然是常见病，但是治好咳嗽并不容易。对于咳嗽，我们在《内经》中就有认识，就是肺在变动为咳。但是很多医家呢，也都是说了这个咳嗽难治的这种情况。像清代的名医徐灵胎，他就特别谦虚的说，他治了40年，对咳嗽呢才能够治疗起来，才能够得心应手。他指出的就是咳嗽的病因各殊而最难治愈。像清代高士宗的《医学真传》里边也提到，就是难治，就是因为咳嗽的原因多，不止于肺。虽然咳嗽发生在肺，但是咳嗽的原因可不止于肺。今天呢，我们一起来探讨的就是主要是慢性咳嗽。慢性咳嗽它是指的发作的时间持续大于8周，常规的 X 线检查是正常的，肺的通气功能是正常的，也没有吸烟史、职业暴露史等等，近期呢也没有呼吸道感染的这个情况，这种呢就称之为慢性咳嗽。像胸片有明确病变的这种支气管扩张、肺部肿瘤、肺部感染等等的这些情况呢，就不在今天的慢咳这个范畴之内。在胸片没有特殊异常，就是咱们所提到的这个慢咳范畴之内呢，它实际包含了一系列的疾病。接下来呢，我们会一起的来探讨。这张图呢，是一个流调的结果。左边这张它是中国成人慢性咳嗽的病因的一个分析，其中包括咳嗽变异性哮喘占了32.6%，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嗜酸性粒细胞性支气管炎、胃食管反流等等都占有一定的比例。就是因为咳嗽的原因特别的多，病因呢各不相同。而我们在治疗的时候，可能很多时候一说咳嗽，常用的就是要么是止咳药，要么就是抗生素等等。在整体的这些咳嗽里，能够达到完全缓解或明显缓解的患者呢，不足11%。这也就反衬了，就是中国医家一直说这个咳嗽不好治。咱们先来看看西医是怎么治疗咳嗽的。一般治疗咳嗽、慢性咳嗽的时候，它是因为原因很多，是先明确病因，然后再开始治疗呢，还是只是根据经验我们来给它进行治疗？这是不同的临床的治疗策略。目前呢，大家更推崇的是这种病因导向和经验治疗相结合的治疗的方式。在我们面对一个慢性咳嗽患者的时候，就要针对他可能不同的原因，在问诊上要做一些工作，包括他的吸烟史、职业接触史、药物史，以及他是不是有
鼻炎呀、鼻后滴流啊，有没有过敏的一个病史，有没有胃肠道嗳气反酸烧心这些症状等等。然后这些呢，我们是通过问诊能够帮助我们做一个初步的判定。另外，包括咳嗽的不同的时间，白天咳嗽是什么多发，夜间咳嗽什么多发，后面我们都会在具体的疾病的时候我们再来介绍。对于慢咳也会要进行很多的检查，但是这个检查总体的大原则是从简单到复杂，从无创到有创的这么一个过程。体格检查必不可少，鼻部、咽部、肺部听诊有时就常给我们带来很大的提示，包括像肺间质病变的爆裂音、支扩病人、肺部感染病人的失罗音等等。其他还包括肺功能呼出气一氧化碳、过敏源等等这些检查呢，也是帮助我们来厘清。其他像诱导痰咳嗽敏感性检查呢，也会给我们很大的提示。咳嗽一直是我们中医治疗的这么一个优势的项目。大家可以这列的，比如说我们的咳嗽，一般我们会分为外感咳嗽、内伤咳嗽。中医的止咳法和化痰法呢，也是有很多不同的分类。对于慢性咳嗽，传统的认为呢，它就是称之为久咳、内伤咳嗽、五脏咳，认为它主要的病位是在肺与肝、脾、胃等多个脏腑相关。这也就是我们题目中所提到的，就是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这个在《内经》中呢就已经明确的提出来了。那另外呢，还有咳嗽，像五脏咳，久咳不已，有可能就是宜于六腑，就是出现六腑咳，久咳不已，三焦受之等等，就可以看出这是内外和谐，受之于肺，但是呢是脏腑相关的这么一个情况。在清代不拘集里边呢，就是认为咳嗽呢主要是分为三种，外感咳嗽、内伤咳嗽、虚中夹血的咳嗽。五脏六腑皆令人咳的论述，在《黄帝内经》里边主要提到是五脏咳、六腑咳，各有不同的这种主要的表现，而在隋代，著病源候论呢还提到了实咳，这儿列出的就是实咳的这么一个主要的表现，像风咳、郁语阴咳、言不得静是也；像干咳、咳而饮、胁下痛是也。像肾咳，咳在耳聋无所闻，引腰其中是也。可以看就是我们的经典中呢，已经对不同类型的咳嗽有一个非常详细的这么一个记载。这是五脏六腑皆令人咳这个观点的一个前世。今生呢，随着现代医学的发展，随着很多不同的这种检查，以及大家对疾病的这个认识的深入呢，就会看到右边这张图，这就是一个国外的耳鼻喉医生他所画的一张图，就是慢咳，它有很多不同的原因，像系统疾病可以引起，像肿瘤引起，胃食管反流引起，咽喉的反流引起，吸入的咳嗽，已经包括本身的这种鼻咽部的这些病变呢，都可以引起咳嗽。所以说，现代的研究呢，就是把我们这个五脏六腑皆令人咳，一定程度上是做了一个非常好的诠释。所以今天呢，在这个话题里边呢，我也是尝试着结合咳嗽指南的内容呢，把五脏六腑皆令人咳的能够落地的，不能说是科学了，而是落地的一些现在有依据的这些诊断呢，跟大家尝试着去做一个对接。另外呢，还有就是我在跟随童晓玲童院士去做这个国家师承传承弟子的学习过程中呢，也学习了童老师开把变质的理论。确实，我觉得这个理论呢，对提升我的中医思维有很大的帮助。童老师每次在门诊上都会
问我们说这个病人你怎么从肽的认识，怎么选用靶方靶药，总是给我们提问。在学习之余，我也尝试着把我日常工作中，主要是我接触的呼吸系统病人呢，这些疾病，然后用肽靶变质理论进行了一些的思考，肯定存在很多的问题，在这儿呢也是提出来，一方面请童老师多指教，另外也是请各位专家、各位师兄师姐呢多指教，来分析，让我们把每个疾病呢思考的、讨论的更全面一些。作为我或者说咱们学习中医的人，肯定对疾病、对病人呢的认识还是有个过程的。开始我们的很多认识主要是集中在症状上，慢慢通过辨证论治等等呢，我们开始对症候有了真的认识。像童老师所提出的这个肽的概念，它是一个高于症状、症候等等这个一个更大的一个概念。像童老师提到了，就是这个肽要有状态、动态、态势的这3层含义。状态大家知道，状态应该就是比咱们说的症状、症候它要更全面、更多的一个表现，而动态更多的是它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变化，应该是在这个结合并成，从时间线上的一个去更全面的认识。而态势呢，有高有低，有轻有重这又是从空间上对这个疾病或对这个患者的一些情况呢有一个系统的认识。所以呢，就是我们对于这个肽呢，是通过这个肽的认识呢，应该是对这个疾病、对某个发病的病人，或者在某个时间段它所发生的这个疾病和它的表现呢，应该是一个全面的一个认识。而靶的概念也是给我很大的启发。以前我们用药的时候，总是觉着符合辩证的思路就对了。洪老师通过这个靶方靶药的提出呢，就是更是在治疗的精准上有很大的提升。另外呢，也指出了我们大家去努力探索的一个方向，就是我们这些中药有没有针对某个疾病，或针对某个症状，或针对某个理化指标、影像学检查特别行之有效、有特殊效应的这些方子、这些药物呢？你能不能挖掘出来？你在临床中会不会用？这是我们需要提升临床技能疗效的一个核心所在。洪老师的肽靶变质，它主要是分为2部分内容。第一个呢是分类、分期、分症的这么一个病症结合模式，这就是我们把现代医学诊断的这么一个疾病，全面的审视疾病发展各阶段的规律，按照我们中医学的理论，用我们的中医思维重新去归纳核心病机，提出辩证分型与治疗的策略。这是对传统中医的一些不足所做的一个新的改进比如说在慢性咳嗽，我从分类、分期、分症的这么一个病症结合模式，我的初步想法，传统确实像刚才大家说的是外感咳嗽、内伤咳嗽，而慢性咳嗽呢，我们用病症结合模式来考虑。慢咳它持续时间大于8周，有的病人甚至有5、6年、10几年的都有。它是个久病的状态，是个慢病的状态。很多它归根结底，它是一个虚实夹杂。但是，要善于抓住这个病变它的一个核心。其实我们还是通过它所呈现的这些表现，所表达出来的这些信息呢，我主要是把它分为了2类，一类是实咳，一类是虚咳。虽然是可能虚实夹杂，但是部分病人像寒咳、热咳、风咳、胃咳等等的，它是属于实咳范畴；而像阴虚燥咳、气虚劳咳这些表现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归为虚咳的范畴。这是把慢性咳嗽做了2大类的区分实咳和虚咳。从分期的这个认识呢，慢咳它主要的表现就是个咳嗽。当然可能时间久了，有的病人表现以喘为主，有的表现以笑为主，还有以肺胀、肺痿以及一些水肿等等的不同的表现。
这是它的一个预后。但是慢咳它不存在分期的问题，就是它主要都是个咳嗽期。这是关于慢咳的一个病症结合的认识模式。龚老师在治疗胎把变质这个落地的过程中，强调的是一个我们要宏观调态和微观打靶相结合的模式，这也就是这个胎把结合模式。这儿呢，我是以高血压龚老师所总结的这个6态作为一个范例给放在这儿，让大家看看童老师，比如说对高血压这个比较成熟的疾病，他是怎么来认识的这个不同的态。咳嗽呢，我慢性咳嗽呢，确实我还没有分得特别清楚，把抽提出具体的态。我现在呢，就主要还是以不同的咳，来命名一下。像童老师，我能目前看到的已经发表的这些文章也好，或者是书籍里也好呢，就提到了几种不同的咳，包括这种浸咳，像童老师所使用的这个前柏素利汤就非常的好用，可以称之为是靶方。郁咳用生阳散火汤，笑咳射干麻黄汤，寒咳小青龙汤的使用，胃咳半夏厚朴汤加断瓦龙子，喉咳清咽润喉汤等等都是可以称之为是靶方和靶药。下面呢，我就是通过慢咳指南里边他所提到的这几类主要的咳嗽，然后结合这个五脏六腑，从五脏六腑皆令人咳以及胎把变质怎么来认识呢？跟大家做个介绍。慢咳它主要的病因里边，刚才咱们也看到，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占到了30%多，这呢是可哮喘的一种特殊类型，咳嗽可以是它唯一或者是主要的临床表现。就是患者以咳为主，所以很多患者他被我们诊断为说他是哮喘的时候，他比较抗拒，他说我只咳嗽，我没有气短，我也没有喘息，为什么说？其实这就是一个特殊类型，这些咳嗽呢是刺激性的咳嗽，非常的剧烈，夜间及凌晨的咳嗽为重。每到感冒，一些冷空气、灰尘、异味等等呢，就会可以诱发和加重。它的诊断核心是在于做肺功能气道激发实验的阳性，或者是气道舒张实验的阳性，或者是风流素一天的变异率的升高。咳嗽变异性哮喘呢，很多就是认为是一种哮喘的一个前期的这么一个病理过程，它实际就是哮喘。有30%到40%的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患者，他是可以发展成一个典型哮喘的。这种咳嗽呢是按照抗哮喘的，像吸入性糖皮质激素或者支气管舒张剂白三烯受体拮抗剂孟鲁司特钠这些治疗，或者是短期的小剂量的口服糖皮质激素呢，是可以把这个症状缓解改善的。当然就是对于咳嗽变异性哮喘，我们中医在认识的时候，我目前的思考呢是更倾向于把它称之为实咳中的分为风咳这一类，因为它的表现呢就是时发时止，欲语因咳，言不得静眠，就是一说话一遇冷一招风呢，这个咳嗽呢就发生。这个风我们主要是分为2类，一种是由外风所得，虚邪贼风，很多既有风邪又偏于寒邪的一部分。这些患者呢，就是引起当感受这个外界来的这些风邪也好，寒邪也好，引起肺湿宣肃以后发为咳嗽。治疗的时候以疏风宣肺止咳，像我们常用的三奥汤、射干麻黄汤就是一个可能潜在的靶方。除了外风之外，还有内风。内风往往是这种肝风内动以后，木火行金，肝风补肺，从而这种肝升过度引起肺气不降，也会发为咳嗽。可以称之为是一种干咳。治疗的时候要肝肺同治，
肝的治疗包括疏肝、柔肝、清肝等的治疗。比如说，在用具体选方的时候，像小柴胡汤和止嗽散、过敏间和用川芎、全蝎这些疏风的药物，也可以对他这种风可能有一个非常好的治疗。童老师在治疗这种哮喘的时候，常用的湿干麻黄汤，确实在治疗这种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时候一样好用。第二个慢咳的主要的一个疾病呢，就是这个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之前呢也称为鼻后滴流综合征，也就是鼻部、咽部的这些病变呢，会刺激鼻咽部的这咳嗽受体从而出现引起的这种比较顽固的咳嗽的这些反应。它的特点就是发作性或者是持续性的咳嗽，白天咳嗽为主。患者会主诉鼻后鼻涕往后流，或者是鼻咽部的这种黏附感、异物感。比如说，病人常会发一些，不见得一定是咳声，出现这种清嗓子的这些声音。而病史上往往也有呢鼻炎、鼻窦炎等等的这些病史。您这里就列出一个图，这就可以看到这个鼻咽部的可以看到呢，就是大量的这种增生，形成了这种鹅卵石一样的一个表现。在治疗上，当然可以针对鼻部或鼻咽部，或者是用一些吸入的这种制剂，可以包括鼻的减充血剂抗生素、鼻冲洗等等的这些治疗，对症治疗之后会有缓解。对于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从中医的认识呢，我倾向于是把它分为归纳为肺咳、厥阴咳和心咳这几种不同的类型。肺咳既有这种寒饮犯肺这一类的肺咳呢，就是偏寒性的这种肺咳呢，治疗的时候用的是宣肺散寒益饮通窍的方法，像我们常用的小青龙汤或者是灵感五味姜心汤等等都可以使用。另外就是那种咳吐咽痛、咳吐黄连痰这种肺热熏蒸这一类的肺咳，可以用清肺透热的方法，像黄连温胆汤和用琼脂石膏汤呢也可以对症的治疗。再者有一部分的这个咳嗽主要是以咽喉部的症状，咽喉肿痛或者扁桃体肥大等等的这种，我们可以称之为叫做厥阴咳。病机呢是一种肺热脾寒、阳气内郁的这个病变这个麻黄生麻汤我使用的不多，但是也是我查了很多文献，看很多伤寒大家都在使用这个药物来治疗厥阴的一些咳嗽我试了几个病人，还觉得挺好用的，在这儿推荐给大家还有一个跟上气道咳嗽综合征相关的咳嗽，在急性期的时候呢，我倾向于把它就是像赣祖昂赣大师提到的这个喉咳、咽痒以后的咳嗽而在慢性咳嗽里，很多病人呢，就是往往就是喉中结节如梗状，甚至咽肿喉闭，这一部分呢，可以归入心咳的范畴。一方面呢，它分为两个症型，一个症候呢是以心火循经上扰以后所引起的咳嗽，这时候我们有点类似童老师提到的这个火郁症的这个表现，可以使用生阳散火汤，然后再加一些益咽的这些药物、止咳的药物呢进行对症治疗。还有一些慢性的病人，他是一个痰瘀焦阻于咽喉可以使用血府逐瘀汤、半夏护火汤，然后进行配伍。另一类是胃食管反流性的咳嗽，这些病人是因为胃酸和胃中的内容物反流进食管所引起的咳嗽。当然，一部分患者会表现为非常典型的烧心呀、反酸呀、嗳气呀、胃胸闷等表现，但有的患者是以咳嗽作为其唯一的临床表现。咳嗽呢，大多是发生在日间和直隶胃，经过抗酸或者是促胃动力治疗之后呢，有缓解。这一部分患者
在分类中，我是尝试把它分到了胃壳、肝壳和胆壳的范畴。胃壳就是壳而呕，治疗的时候以肺胃同治、痰气同疗，像常用的半夏厚朴汤、苏子降气汤。部分病人呢，他还会存在这种胃热肠寒的表现，像半夏细辛汤、乌梅丸也是常用的方剂。还有些病人咳嗽的时候伴有胁痛、口苦，或者咳呕胆汁这种，治疗的时候以清肝利胆、降肺的治疗，尤其是柴胡气加减为主，尤其是那些胃脘部或者腹部这种体硬的患者，用大柴胡汤来降疏利肝胆，然后同时降肺气止咳这是它的一个对症的治疗。其他像这个过敏性的咳嗽，它还包括刚才提到也是占了10%几的这么一类，叫做嗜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它主要是有诱导弹力的嗜酸粒细胞的这么一个升高，但是它的肺功能是正常的，所以这是一种非哮喘性的支气管炎。一般呢使用糖皮质激素治疗之后会缓解。还有一个变异性的咳嗽，这样的患者，他不仅肺功能是正常的，他的诱导痰的嗜酸细胞也是不升高的，是正常的。这样的患者一般是抗组织胺药物和糖皮质激素治疗。像刚才提到的这两种咳嗽呢，也是归为过敏性的咳嗽，我们一般也是从风咳来论治。还有一类的咳嗽是心因性的咳嗽，患者除了咳嗽之外，常伴有焦虑的症状。在专注于做某件事情或者夜间休息的时候，咳嗽不剧烈，但他一旦咳起来呢，就是越咳越厉害。有的人甚至咳出了百日咳的感觉，就是犬吠声啊、雁鸣声等等。这心因性的咳嗽，西医的治疗它主要是通过一些暗示疗法呀，或者是适当的使用一些抗焦虑的药物，这是我们中医治疗的一个特色。我们一般称之为郁咳或者是干咳。一部分患者呢，从火郁发之的这个角度，用生阳散火治疗；另一些病人就是通过疏肝理气止咳，像逍遥丸合用止咳药物呢，也是一个治疗的一个靶方。其他的还有像咳嗽里边，就是这个病因里边还存在一个复合病因，就是很多因素同时存在，比如说像咽喉反流、睡眠呼吸暂停和咳嗽呢就可以并存。这种的时候，我们可以或者从喉咳、从胃咳、脾咳、肾咳，从不同的角度呢来进行治疗。而就是后面我还会再提到，就是我们中药治疗这是一个优势所在，就是要一定要呢这种大方合而治之，来解决问题。另外，咳嗽呢还有一种特殊的类型，叫做难治性的慢性咳嗽。这种咳嗽呢，它大约10%左右，你做所有的检查，它全都是正常的，但是这个咳嗽就是常规的治疗也无效。一般都是中年的女性多见。以咽喉部存在咳嗽的冲动为一个主要表现，常常是在一次感染之后出现，上呼吸道感染之后出现，也是，所以这种慢性刺激性的咳嗽非常影响患者的生活质量。现代的研究比较多，也在药物治疗上，像神经调节因子啊、止咳，其他什么吗啡啊、可待因啊这种止咳药物，还有包括语言训练治疗等等。其实这一类咳嗽呢，往往是我们难治性咳嗽呢，是我们中医特色治疗所在。一种呢，我是把它分为禁咳的范畴，像气急而咳、夜渗、咳吐黄柏黏痰，使用童老师的钱柏苏力汤治疗。另外还有一部分病人，他咳嗽日久，三焦受之，患者呢就是鼻子也不舒服，嗓子也不舒服，胃也不舒服，情绪还焦虑，这种呢从三焦来论治，就是三焦沟通上下内外，三焦瘀滞则气机气化不畅，气血水流滞而为邪。治疗是以疏利三焦，然后来治疗。我常用的就是柴胡桂枝汤
合用生姜散、合用温胆汤这类的患者非常的复杂，可能也是一次两次可能治不好。但是越是这种难治的咳嗽，越是我们中医来发挥特长的一个地方。咳嗽呢，其他还有一些少见的病因呢，我就在这儿列了一下。还有一个不那么少见的病因，就是药物引起的咳嗽像 ACEI 这个药物马替麦考芬酯莱福米特呀，干扰素等等，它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对于这种病人，咱们止咳避开就可以了。我们在治疗慢咳的时候，还有的内外治疗，包括针灸包括这个外治法。以上就是我关于中西医结合治疗、泰靶结合治疗慢性咳嗽的一个汇报。确实就是通过慢咳是我们中医的治疗因素，优势呢就是通过复合病因相互的转化、相互影响，所以慢咳不好治。但是我们中医药处方争取在一张处方里边综合调理就治疗。另外一方面，我们通过这种对西医的一些咳嗽病因的认识呢，也可以帮我们规避很多的陷阱。通过这种泰靶变治、中西医结合的治疗，我们能够缩短慢性咳嗽的治疗疗程，改善生活质量，然后能有效的预防复发。谢谢大家聆听，请您指导。